大家好，阿布卡巴，我是大马布丁姐姐。今天姐姐来给大家试吃2种榴莲美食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叫做榴莲麻薯，就是叫mochi马吉。这个什么？我手上的呢就是榴莲班戟，榴莲 pancake。待会呢，我们就一试吃，看看里边的馅。这个是 D24榴莲的馅，这个呢是猫山王。我手上的呢是 D24的榴莲班戟，看看什么 Q 弹感。太好吃，太幸福了，等等哦，太好吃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那个 Q 弹感觉，来，我试试看，哎呦，好疗愈，好疗愈，看到没有？外皮其实也是很有嚼劲的哦。粘口感，哇，刚才你们看的布丁姐姐吃的麻糬是不是流口水了呢？现在轮到我试吃这个榴莲班戟，大家看看哦，里面都是满满的果肉哟。请大家继续关注我，我是大马布丁姐姐。